俄乌冲突后比较支持俄罗斯的印度，近日却扣留了一艘为印度运送军火的俄罗斯船只。更奇怪的是，扣留原因居然还跟爱沙尼亚公司有关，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大家好，我是小金，欢迎收看今天的热点新闻，不要走开。7月19日，俄罗斯外交部官方媒体突然发布了一条消息，一艘满载军火的俄罗斯船只在印度科钦港被扣，俄外交部已正式要求印度外交部对事件情况作出解释。作为俄乌冲突后比较支持俄罗斯的印度，现在却突然扣留了俄罗斯船只。更让人疑惑的是，这艘俄罗斯船只还是专门给印度军队运送军火的。印度为何会突然对俄罗斯采取该行动？背后又有什么样的国际博弈呢？据《印度时报》的报道，扣押这艘俄罗斯船只的命令是印度南部喀拉拉邦高等法院于7月18日下达的，理由是这艘船只没有对一家爱沙尼亚燃料公司支付大约1870万卢比，约合157.8万人民币的燃油费。而这家爱沙尼亚公司已经向印度喀拉拉邦科钦地区的法院提起诉讼，该地区法院接受了这一诉讼要求，并且扣留了这艘俄罗斯船只。对此，俄罗斯外交部已经要求印度方面对此作出解释，并发表声明称，我们还要求印度外交部保障俄罗斯船只所有者和船员的权利。如果这事发生在平常的日子里，那么可能就是一场普通民事纠纷，最后处理结果无非就是俄罗斯的船只立刻付款，爱沙尼亚公司收钱后撤诉，印度当局放船了事。但是当下国际形势下发生这样的事情就引人深思了。因为早在7月15日，在孟买的美国总领事馆就对孟买港务局致信，要求他们不能让俄罗斯船只停靠孟买的港口，理由是美国对俄罗斯实施了制裁。而当时印度外交部门对此并没有给予明确回复，而是含糊表达了不满之情。但是仅仅过了3天，就发生了俄罗斯的船只被印度扣留的事件，这不能不让人怀疑其中是不是有什么猫腻。因为这次事件的申诉方爱沙尼亚公司是坚决站在反俄一方的东欧国家，这次他们提出的所谓燃油费的问题，印度政府也只需敦促俄罗斯赶紧付费就可以，并没有扣留船只的必要。同时这艘船只还是为印度运送军火的，印度军方也正准备收货。来打个比方，就是现在收快递的却把送快递的人给扣了下来，这不是自己给自己找事吗？而扣押的原因纯粹就是俄罗斯船只没有及时缴纳燃油费。我们要注意的是，俄罗斯是石油出口国，拖欠燃油费这个理由显然是掩人耳目，也可能只是印度方面使出的明修栈道暗度陈仓高明一招。以印度和俄罗斯的关系，双方沟通渠道畅通，完全不至于因为燃油费这点小事闹掰，何况是在俄乌战争这个敏感时刻。可为什么印度政府还是选择了扣船这样的措施呢？如果对此事稍加分析，就可以发现，这次印度扣留俄罗斯船只事件应该不是一时兴起所做的决定，很可能有3方面的考虑。第一，在现在的国际局势下，随着俄乌冲突的延长，印度对俄罗斯获胜的信心也在减退。尽管印度一直顶着美国压力向俄罗斯采购石油等物资，但是对印度来说，美国同样是不能轻易得罪的国家。此前美国已经几番要求印度加入到制裁俄罗斯的队伍当中，但印度一直没有回应。但是随着西方世界对俄罗斯的制裁进一步加深，印度也要考虑到和西方世界的关系不能闹得太僵，所以以此平衡一下国际多方关系，再次彰显自己的中立立场。第二，印度这次虽然扣押了俄罗斯船只，但是在行动上却把握到位。因为这次是爱沙尼亚公司对俄罗斯货船提起的诉讼，而印度法院完全可以用合理合法的行为对俄罗斯船只进行扣押。事后就算是俄罗斯追究起来，责任也是在爱沙尼亚那里，印度自己只是秉公执法而已。第三，也是最为有趣的地方，这艘船是给印度海军运送军火的船只，就算被印度扣押，船上运的军火也是即将属于印度财产。只要船只在港口可以卸货，那么这些军火还是会到印度海军手里，不会产生额外的国际纠纷。所以在这3条因素的作用下，印度这次扣留俄罗斯船只的行为就可以得到合理解释，无非是印度企图在当下国际形势下尽量做到互不得罪，而早在冷战时期，印度就采取过类似行为。当然，印度这样做也有一定风险，那就是一旦掌控不好，那结果就不是两边讨好，而是两边同时得罪。虽然印度现在可以暂时扣留俄罗斯船只，但美国会不会因此对印度进行施压，要求印度对俄罗斯做出进一步制裁？而美国一旦做出了这样的要求，如果印度不答应，那么美国很可能会认为印度是在敷衍自己，接下来美国会不会对印度采取进一步措施，也是个未知数。毕竟在印度洋上，美国对印度一样百般提防，甚至在第3次印巴战争期间，
美国还曾出动航母威慑印度，所以印度这次如果处理不好，美国可能对印度采取措施。同时，对于俄罗斯，印度也不好交代。现在正处于俄乌冲突的重要阶段，俄罗斯对国际上任何针对他们的行为都极为敏感，而印度在此时的行为很有可能被俄罗斯误判为印度重新站位。那么接下来，俄罗斯如果采取措施，一样会让印度付出代价。比如，印度军队中现在装了大量俄式武器，从空军的苏-30战机到海军的超日王号航母，乃至陆军装备的大量俄式 T-90坦克，这些武器都依赖俄罗斯所提供的维护保养服务。一旦俄罗斯对印度采取措施，有可能让印度军队出现瘫痪。综上，印度在这次扣押俄罗斯船只行动中所冒风险其实一点也不小。综上所述，在这次印度扣船风波中，印度政府的小算盘打得确实响，当然也存在一定风险。印度如果能够妥善处理此事，那么日后可能会成为一个处理国际关系的经典范例。不过，如果印度没有妥善处理，那么接下来面对美国和俄罗斯，印度恐怕要付出一定代价。所以，目前最大的看点应该是这件事最终会如何收场。感谢大家的收看，欢迎点击关注哦，下期不见不散，再见。